3个打1个被反杀，你会不会玩？在那个还没有隔音房的电竞年代，这个男人绝对是电竞史上第一个用声音统治全场的霸主。仅仅用轻飘飘的几句话怼得对方哑口无言。杀的就是你，上家好，说了养你就是2口。他叫 ROTK， 全名白凡，著名的 DOTA 职业选手，人送外号怒吼天尊。在当年，只要有他的比赛，一半的观众是关注双方赛况，而另一半就是听他讲单口相声。谁被打伤？打伤了2个。别忘了，我下吧。世界亚军，你们好。当时的比赛，双方选手都在一个大厅，没有隔音房。教练特地把他安排到靠近对手的位置。鼓有张飞一声怒吼，喝退曹操的100万雄兵；今有怒吼天尊一声咆哮，搞崩对手心态。关键的嘲讽人还从不带脏字儿，让对方无从下嘴。虽然说心里面很不爽，但找不到什么反驳的人。当然了 ，ROTK 不止对人厉害，关键游戏打的也比别人好，然后就有了接下来这个名场面。3个打1个被反杀，你会不会玩？嘲讽能力满分的 ROTK 在后来甚至还开了一个分享会，教玩家怎么搞崩对手心态。你再说你一般是用什么样的策略来嘲讽对面的？比如说，我们推了一个塔，然后对面来守这个塔，塔没守住，对面人还死了。像这种情况，你就可以跟他说：“你喜欢守塔是吧？啊，喜欢守塔，死了没？还守不守？”再后来，隔音房的出现让怒吼天尊直接当场退役。其实我真的是搞不懂，谁发明的隔音棚这种东西？不打线下赛嘛，大家激情点嘛。不少网友宣称，隔音房的出现直接让 ROTK 战损75%的战斗力。再后来 ，ROTK 也是带领着队员一举拿下了世界冠军。他还有很可爱的一面，当时拿冠军的时候接受主持人的采访。这一轮的胜利对我们很重要。去年在日记学到的时候，就是今年的亚军让他有什么收获吧？老队长王脱了。努力学英语的他，全程和主持人英语沟通，这实在是像极了考英语4级的我。